好，我们再来看一下阳台洗衣柜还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地方。比如说像这个现场，它的电位太靠左边了，所以呢可能会影响到我们放洗衣机柜的位置。那所幸呢，它的两边墙体是比较深的，所以我们可以将洗衣机放在电位前面，也没多大问题。因为电位出损坏出问题的概率会比较小，不像我们这个地漏啊、水位啊可能会漏水，就是会比较大的麻烦啊。那这个地方我们还是将我们的洗衣机柜放在左侧，做深一点啊，包住洗衣机同时后面留空大概7、8公分来放我们的电位也是可以的。好，那总体方案呈现就是如图，因为已经确定了这个包洗衣机柜位置了，所以右侧水槽柜，对吧？上面顶柜，中间可以做一些镂空吊柜，就能够整体完成这个洗衣机柜的设计了。深度的话，水槽柜和洗衣机柜可以完全做满整个墙面深度，然后就这样的话就有足够深度，洗衣机柜就有足够深度，容下后面电位的一个空间。那新盆这边可能切角比较大，后期在配台盆的时候要注意有没有适合的新盆，是不是靠左边一点还是靠前面一点，避开这个柱子。好，另外我们顶柜，像这个边顶柜就设计了4开门的，主要原因就是我们的这个检修口它是在正上方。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检修口后期如何来处理。作为一个对开门顶柜，正好把顶部对应的区间是顶上吊顶的检修口，正好方便后期检修。然后我们厨房的层板它是可活络的，所以后期真的要检修的时候把层板取下来就可以了。然后顶板做活动，顶板活动的方式就是将我们的顶板往上推，然后移到我们两侧的柜体上方。如果这个顶板太大了，左右两边柜子比较小，中间柜子对开门顶板比较大，移过去还是会挡住我们检修口的话，可以将顶板对开门顶柜的顶板分成左右2块，然后呢把2块分别移到我们的左边柜体上方，这样的话对我们检修口就没有任何障碍，可以正常进行检修。因为我们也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扫地机器人想放在阳台如何来设置。当我们这个洗衣机柜宽度确定了，洗衣机柜左边收口也确定了，水槽柜右边的收口也确定后，水槽柜的宽度基本上已经确定了。那确定完了以后，我们如果要放这种上下水的扫地机器人就要去观察一下切角左边和切角前面有没有对应的空间，看识别跟我们的机器宽度深度对照一下，看有没有空间像这个深度可能是没有放不下了，那我们看下左边切角柜到我们的左边侧板宽度够不够如果够的话，这个上下水扫地机器人就往左边放一点就可以了。然后柜体的话，后期软件可以通过备注把地板取消，把左右侧板以及我们切角的这块18毫米板2块落地就可以了，就完成了我们这个洗衣机、水槽柜带那个扫地机器人的这样的一个目的了。然后另外我们的门板可以设置一下或者备注一下，距离我们的地面150左右。具体距离多高，我们可以询问一下售卖这块扫地机器人的这个客服，他们有一个具体的参数的，可以提供给我们，按照这个参数来设置门板离地距离就可以。好，那像这个图中我们可以看到，像左右柜体都是在水槽柜位置左右侧板往下延，底板取消了，然后放置我们的这个上下水扫地机器人就可以了。从右图我们可以看出来，右图又增加了一个类似的样式。当我们这个阳台足够宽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将洗衣机柜放置在我们的主落水管旁边，然后主落水管前面做这种带开门窄柜或者是带这种展示的窄柜就可以了。那我们大概看一下，做这样的柜体，阳台应该多宽？比如说这种展示窄柜或者储物窄柜，大概250块，添加门板也是可行的。然后洗衣机柜本身的宽度可以做到665，然后剩余的台盆柜位置留个600，然后我们的靠墙左右靠墙收口，左边留20，右边留40，这样一加大概一个1.57米这样宽的阳台是可以按照这种样式来给它设计的。这样的话，我们后期主要把电位都放在靠墙一侧，然后我们的水槽跟管道之间这块区域留空出来放洗衣机，也是一种设计方式如果阳台宽度没有1.57米及以上的，那又会返回我们前面说的，可能只有一个洗衣机柜和一个水槽柜。水槽柜的话，尽量考虑放在我们的主落水管前面然后冷热水管电位下水口的前面我们的洗衣机柜放在右侧没有任何管道的地方会比较好。好，那另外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台盆，当我们自选的公司的台盆比较少，新盆种类比较少的情况下，或者是我们这个盆体因为我们的台面切角原因导致盆体会比较小，我这边只能左边配了一个圆的不锈钢盆，那可能会盆体比较小，那这时候呢可以外购也可以进行外购，用这种一体的盆，这样的话它的盆体面积就比较大，用起来会比较舒服，对吧？我们只做柜体也是可以单配一个台面，这样的话出桌率还更小。好，那我们还会遇到一些就是可能客户会让你帮忙购买下水进水口3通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我们的下水口3通最好是如图带一个卡扣的，如果不带卡扣的话，我们这个3通很容易从这个管道上脱落下来因为我们排水时候都会有这种震动的，所以可能会导致松动，最好有个这种红色的这个卡扣涂上这种卡扣，这样的话才能更好的与我们的管道紧密结合住。然后进水口3通的话，最好是能够像我这个图上面购买一个比如说6分口，然后自带一个转接4分口的这样形式就可以，或者是直接买4分口的也可以。
因为大部分的我们的扫地机器人啊，或者是我们的洗衣机啊，它的进水口接口都是4分口卡扣形式的。那这边稍微说一下，4分口的话就是直径15的，带那种卡扣形式的连接的，这4分口。6分口的话直径20的，是像这种螺纹形式的，是六分口。那基本上呢，如果你购买时候能够带一个转接的6分转4分的，就是后顾无忧了，直接给客户购买就可以了，或者会让客户购买就可以了，现场可以不同的转换口的，也不影响正常的安装。